看我第一个愿望是希望能一直接很多很多接不完的 case。 哦，那很累哦。第二个愿望没关系，第二个愿望是希望这家店的生意能一直很好。第三个愿望好的啊，那你切蜡烛。我忘记喊蛮切蛋糕，快点当假的，然后就喊蛮切蛋糕，要切吗？好。蛋糕还会动哦。对。很软的哈。这下不是我的